小猫第一次吃猫粮，给它泡了点猫粮，然后再加点那个进口罐头，对，少加点第一次吃肉。飞到外面了，第一次吃猫粮，泡了25分钟，软没有？软了没？嗯，软了吧？好。好，快吃饭了，一人一个位置，一人一个位置。第二只。好。第四只。老大下面还有一只，五只。哎呦，这个自己去了，呵呵，这比较聪明，还好不要抢，谁不去抢谁的啊？这个碗有点大，可深。大宝啊，你看他们在干嘛？你也来一个吧，还有一个胃。大宝刚才吃饱饱的了，慢慢吃啊，都有份儿，还不错，这样吃谁也不用抢谁的。妹妹，你来啦，你看看你的宝宝在吃什么？妹妹，再看宝宝在干，看宝宝在吃什么？来给蓝妹那里面放一点，蓝妹里面那个正好还有一个，让蓝妹跟他们一起吃。我就带肉的这边给它咬一点，让蓝妹过去吃。妹妹快去叫他，看好别人小，别小啊，一过了过了一点，这意思要不小猫去抢了，小猫不能吃那种猫粮。妈妈和五只宝宝应该有七个。哟，胖虎你来啦，胖虎啊，妹妹你在那干嘛？咬了一块肉还是什么，在那那么嚼。胖虎你这悠闲的甩着大尾尾巴干啥呢？哟，你看尾巴甩的多好看，哎，翘高高的，哎呦，荡秋千呢。你吃不完吧，有点多了，第一次吃猫粮，今天晚上不用吃奶了。蓝妹胃口特别好，刚喂完陪又去陪吃了，陪吃又吃这些。妹妹快吃，别给他们剩，他们不能吃硬的。一个个狼吞虎咽的。